台湾的生育率是真凄惨哦，最近一档的红婴仔已经突破16万人。民间团体今仔呼吁22县市的县市长参选人，要针对出世到12岁，提出完整的公共托育政策，唔通只会晓发补助尔。像我自己的小孩，就是要进幼幼班的时候去抽，然后我们在抽签的时候，我的小孩就抽到备取72。本秀有囝知影公共托育真奥抽，几个民间团体提出0到12岁无中等的公共托育的诉求，呼吁各县市的首长参选人应该确定公共托育，莫定伫法要发津贴，就是安尼会当鼓励生育。我们不要再度踏上韩国的托育政策的路径，因为韩国是透过补助私幼或者是私托的方法，一来可能家长的满意度低，或者是教保人员的劳动条件差。民间团体表示，政府发育里津贴补助准公托，也是私立幼儿园，就亲像韩国私幼免学费的政策，但是品质管无，少子化问题也是无解决，所以因提出5项托育政策的建议，亲像囡仔0到2岁加挂送托率要提升到37%，嘛要扩充2到3岁托育服务，以义务公共化幼儿园为主，公私立幼儿园比例应该要调整至7:3，公立幼儿园课后留园就要100%，公立国小课后照顾班涵盖率应该要到30%。公幼才是能够符合家长，符合幼儿的成长秩序的一个好的托育服务。可是呢，他就很老大心态啊，所以他们应该要改变啊。民间团体强调，台湾应该要参考国际亲像瑞典，囡仔送托育免抽签等等，互少年人感觉有支持，才会愿意生养囡仔。希望县市首长通提出完善的托育政策，改变现状。记者陈亚培台北采访报道。